今天灯也点着了，大家看啊，这个是着着的。反习反党，老灯开讲，各位朋友好，见到你们格外亲。拿下了中央经济工作会议胜利闭幕。习近平的讲话，官媒呢也有摘要的报道，跟我们得到的习近平的讲话稿完全一致说了一些官话套话。有很多评论了，大家都可以看这次中央经济工作会议也没有提出任何什么新东西，市场反应也非常之差，放水额度呢也并没有外界的预期高大家看今天的股市可能会跌得一塌糊涂，就是对这次中央经济工作会议非常不满，非常失望。习近平的讲话中提了一句话，大家要注意这个是一定要重视的这个也是只有我重视到了，我还没听谁说这件事。习近平说了几个字，他说中国经济要放得好管得住大家注意这6个字，中国经济就是要开放中国经济要放得开要管得住，要管得严他这个话大家想是不是跟当年中共元老跟陈云的经济思想完全一致陈云不有一个鸟笼经济吗？在中国搞经济就是鸟笼经济，像一个笼子养鸟一样还得让它飞，还让它飞不远，不能让它飞太高，在鸟笼子里养鸟，把经济呢困在一个笼子里叫鸟笼经济。这是陈云的经济理论，完全就是计划经济的那一套。习近平呢现在重复这个论调，只是把字眼变了变成放得开管得住那经济只要你一管那肯定就死中共历来就是嘛，一放就乱放得开一放就乱一管就死，历来是这样。所以习近平这个家伙他骨子里头他这个脑子里头都是毛泽东的计划经济的那一套陈云的经济思想深刻的影响他。我原来讲过人到老了总有要回到年轻时代的冲动。习近平成长于文革时代他就痴迷于文革时代的那套管制手法政治上经济上都是那一套。政治上回到文革，经济上呢回到陈云的计划经济鸟笼经济。所以他这种思维去管理经济去搞经济怎么能够搞得好再开几次，再开100次中央经济工作会议中国的经济还是搞不好只会越搞越糟回过头来再说何卫东神秘失踪我个人的判断是他被张幼霞拿下了那这么说是因为有一些迹象。最近的迹象就是共军的机关报解放军报9号呢发表一篇文章这篇文章的标题是带头坚持集体领导强调集体领导是中共领导的最高原则之一，是科学决策民主决策的重要保证文章还称这一重要原则是中共党的规矩必须坚决贯彻长期坚持。那么中共18大以后一直强调呢军委主席负责制现在解放军报去发表这样的文章带头坚持集体领导不提军委主席负责制集体领导就否定军委主席负责制的。可是这篇文章呢却公开提到文章称邓小平在中共8大上所做的关于修改党章的报告中说，在我们党内从长时期以来由党的集体而不是由个人决定重大的问题已经形成了一个传统。解放军报的文章还强调，党的领导是党委集体的领导，而不是1个2个人的领导。这就是说，在各级党组织领导班子内部，不管是谁，都要坚持集体领导。重大问题的决策一定要由集体讨论决定，个人要服从组织，少数要服从多数，个人绝不能凌驾于领导集体之上。文章还引述毛泽东的教导，指出书记和委员之间的关系是少数服从多数这同班长和战士之间的关系是不一样的。文章还称这个不一样之处在于书记和委员不是上下级关系，书记是党的委员中平等的一员。这篇文章在解放军报发表以后，国防部网站等随后转载，军方所有的媒体公众号都刊发并在全网推送。那文章的内容明显是意有所指，相信很多人呢都会想到习近平众所周知，习在2012年上任以后，曾通过反腐拿下众多的腐败官员，但因为没有指导黄龙进行政治体制改革致使其在第2个执政期在国内外都遇到了巨大的挑战。其在中共19大再次获取最高权力后，在内外危机下
最终选择仿效毛泽东集权，在党内唯我独尊。更让无数国人瞠目的是，其在众目睽睽之下，将前党魁胡锦涛架出会场，李克强不清不楚被死亡，一尊独大，李强等高官则被视作跟班，无人敢谏言。加强国安对内政的参与，清洗军队和国务院系统，打压民企、民众抗议，无视百姓疾苦，力挺并支持俄罗斯，与美欧西方暗中对抗，与世界潮流背道而驰。习近平近年来所做的一切，引起了中共党内外民众的强烈不满。中共和习近平在国际社会的声誉早已是负值，在这种情况下，习的选择是加速左转，甚至学习毛的手腕，继续巩固自己的权力。中共党内民间对习不满之声比比皆是。而7月3中全会传出习中风的消息，成为了一个转折点。中共党内各种力量借此机会开始削弱习的权力。近4个月来的中共高层意向不断，都显示习的军权业已旁落，党内权力也被削弱。连习本人9月也表态要党中央集中统一领导，而这样的说辞并不寻常。如今军报刊发这篇文章援引邓小平和毛泽东的言论，阐述中共内部普遍存在的主要领导一言堂后，来到了非常关键的一部分，那就是侧重阐述军队长期以来就实行着党委的集体领导制，或者说的完全些党委集体领导下的首长分工负责制。中共19大以后，尤其是近4、5年军队高喊效忠习主席，标配的效忠之语，什么确立，什么维护，什么贯彻军委主席负责制等等，充斥在军报的许多文章中。军委其他委员都成为摆设，这种情况引起了军队中高层将领的强烈不满。习近平不断清洗军队高层，也正是因为他无法获得希冀获得的忠诚。事实上，这也不是军报在近几个月首次提民主集中制。今年8月10号，中共军报军网在要闻一栏刊登文章，坚持科学决策、民主决策、依法决策。文章对议事决策质量提出新的更高要求，其中之一是民主决策，尤其是在军事领域。与此同时，全军还下发民主集中制读本。现在军方发文更进一步，再提首长分工负责制。军报不断发文否定军委主席负责制这不就是说明习近平军权旁落吗？如果何卫东下台被证实那习近平军权旁落就是板上钉钉的了。我们还要说苗华我不说了吗？我们成功预测了苗华下台这件事儿就够我牛叉半年的半年之内我们要经常提苗华因为这个事儿太让我们得意了。对于中共中央军委委员、政治工作部主任苗华被查，肯定与贪腐有关。有评论指出只要共产党的政治委员制度存在，贪腐的就不可能根除，也不可能找到真正的将才，是中国国家安全最致命的威胁。但是习近平呢，想消除威胁，要牺牲的可能是他最重视的忠诚。评论说共产党国家军队的政治委员制度政治委员呢负责意识形态灌输，还有考核军人的政治忠诚度，这样政委在实质上有决定一个人晋升与否的权利。而且所谓忠诚度还是没有客观的衡量标准，裁量几乎完全恣意就是随便吧。为了讨好政委而巨额贿赂就成为家常便饭。习近平掌权以来的反腐行动中，落马的政治军官可与火箭军的清洗相提并论。在政治工作部，苗华的前任政治工作部主任张扬涉贪落马，2017年成为中共建政以来首名证实自裁身亡的上将。而在更早之前的屈才后据传查抄的现金及珠宝可以装满12辆卡车。靠贿赂晋升的制度还会导致劣币驱逐良币的效应，让真正的将才无法位居高位。更糟的是，习近平对忠诚的坚持也有血淋淋的历史。例如2战前夕的苏联，在斯大林大清洗后，高级将军剩下只会拍马屁的凡夫俗子，军队呢也被政治委员控制，导致纳粹德国入侵初期苏军毫无招架之力。最终斯大林在2战结束前就废除了政委制度。
在习近平的反腐行动下，中国成平时期落马的将军，甚至比俄乌战争下阵亡的俄军将领还要多。就算中国不断获得先进的硬体及训练，但这无法弥补糟糕的将领对战力的损失。从上层到基层都腐化的军队，注定要输给专业的对手。习近平现在的选择很严峻，要么是现在一直因为贪腐而难以打仗的军队，要么就是牺牲对党的忠诚度考核，真正的用人为才。有爆料消息称2月9号中共政治局开会以后，下午就搞政治局全体学习边疆治理。为什么要学习边疆治理呢？是因为叙利亚的事情叙利亚变天叙利亚的伊斯兰反抗势力突然发动进攻，推翻了叙利亚的巴塞尔政权中共马上感受到威胁所以要搞这次学习。在叙利亚反抗军当中恰巧有维吾尔人甚至他们独立的形成一支战斗部队他们也发布影片叫嚣他们会反攻中国反攻新疆。一旦这些人将来渗透回新疆对中共的边疆稳定将会产生巨大的威胁。我说过凡是伊斯兰信仰的地区都会由民主革命变成民族革命，最后变成宗教革命新疆呢就有这个趋势。虽然中共暂时压制住了维吾尔人的反抗但是一旦形势有变中共的统治衰弱的时候新疆会成为中国的第一个乱源大家就看吧新疆会第一个乱，可能是西藏，也可能接下来是内蒙这些边疆地区会成为中共的心腹大患，所以中共高层才搞这次边疆治理学习。不光是边疆内地的中国民众最近的反抗势头也越来越猛。中共建政以来，农民都活在官员的淫威和警察的暴力之下。近年来，中国经济困局加剧，许多农民工被欠薪，最终只能以暴力形式来表达不满。近日，湖南和广西发生了讨薪暴动，出现防暴警察的棍棒和盾牌遭民众抢夺，被迫仓皇逃离，部分躲在警车内。民众勇敢面对警察的行为，获得了大陆网民的赞赏。网友评论说，这也是几十年来一直受苦受难的农民从未有过的举动。看来中国历史已经走到节点上了。根据网络消息湖南、广西经传讨薪暴动，镇暴警察呢被打到疯狂逃窜，警员躲在车上不敢下来。近日湖南郴州桂东县就发生了一起农民工讨薪事件当地政府派遣防暴警察进行镇压，但在与抗议民众发生冲突后，警察被打得丢盔卸甲，四处逃窜，并遭到手持棍棒的民众追击。部分民众捡起了警察丢弃的盾牌，与警方抗衡。那么网友说团结就是力量，只要抗议民众团结一致，就能击退官府的走狗，取回自己应有的权利。网友也说呢，农民工只是想要回属于他们的钱，既然你不给解决的办法，那农民工呢就给你一个解决的办法。人家已经都生存在最底层的人了，还要剥夺人家仅有的生存权利逼急了是真的会拼命的。对付土匪就只能以暴制暴，跪下只会被当成韭菜割。真是勇猛的农民工这才是讨薪的正确姿势。团结起来，一切都解决了。也有网友认为中共大势已去，农民工被逼得活不下去了。这个政权之所以能够维持，是基于底层民众的恐惧。随着压力的增大，当人们不再恐惧时，它就完了。洪秀全之所以能打半个中国，就是天国的臣民视死如生。好了，今天就讲到这里，大家记住，民意就是真相，民心就是力量。